其实各小类就六个区域，缩放、裁剪、关键帧动画、Final Cut 的交互也太统一了，找一找自己想要的模板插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evin， 欢迎来到三分钟上手 Final Cut 的第三集，认识窗口。开始之前呢，别忘了。我们打开 Final Cut， 这就是它的默认界面。和我不一样的同学呢，可以在窗口在工作区中显示，勾选这几项就好了。大家看到这些密密麻麻的窗口，先不要慌啊。其实各小类就六个区域，分别是菜单栏、浏览器、预览、检查器、时间线和效果，它们都有各自的功能。之后剪辑的时候也是在这些窗口操作的。那如果想调整窗口大小，可以直接把鼠标放在两个窗口之间，变成这样之后直接这样拖就可以了。下面我们来简单认识下各个窗口，详细的每个窗口的功能我之后会一个个细讲。首先是菜单栏，就是这一小横条啊，那它是对全局的操作。我们经常用到的呢，就是最右边的导出。那视频剪辑完成之后，点这个就可以直接导出成片了。第二个是浏览器，分别有资源库、相册、音乐、音效、字幕发声器这三块。这里简单介绍下会一直用到的资源库，它是用来管理咱们的素材。我先导几个素材进来，导入的方法就按照上一集讲的，选中素材之后直接往里面这么一拖，素材就按照时间顺序给排好了。那素材拖进来了，我想浏览的话，鼠标直接在素材上面左右滑，就可以在右边预览了。这就是第三个预览窗口。不管是浏览素材还是剪辑加效果，都会在这里实时的显示当前画面啊。那如果你鼠标滑动的时候不能正常预览，就看看下面这个视频预览的开关打开了没有。那右边呢是音频预览，打开了预览的时候就可以实时听到声音。那我建议大家关闭这个开关，来回预览的时候声音会很吵，而且不像画面预览可以很清晰的就分辨素材内容啊。而且预览窗口会显示当前素材的标题、分辨率、帧率这些信息，点击这里就可以全屏播放。预览窗口的右边是检查器，我们选中一个素材，这里就可以对素材进行编辑，包括缩放、裁剪、关键帧动画、调色、调音，还可以看到素材更详细的信息。那这里要注意啊，一定要选中一个对象，就像 PS 里面选中一个图层，它才能编辑。第五个是时间线，那上面这一排呢是剪辑时候用到的工具，下面是从零开始的时间轴。我们剪辑的工作就是在这里进行的，和在资源库浏览素材一样啊，在时间线上左右滑动就可以快速预览。点击空白地方，时间线就定格到当前帧，点击素材片段就选中了素材，不需要的话就直接顶顶的删除。那剪辑的时候也有很多方法、快捷键、小技巧，我之后也会细讲。最后是效果，包括视频音频效果和转场。那咱们把鼠标放在效果上，也可以看到使用效果后的画面。不得不说 Final Cut 的交互也太统一了。Nice。 那如果觉得这个效果不错的话，可以直接往素材片段上拉就上去了。加了效果的片段呢，会在检查器中显示，我们不需要的话也是点击效果然后顶顶的删除。那下面的声音效果可以把人声变成机器人、外星人的声音，还可以模拟打电话、水下等不同环境。那转场的话就直接把转场往两个片段之间拖上去，想替换的话呢再拖另外一个，不需要的话也就直接点击删除。那其实 Final Cut 自带的效果也是很够用了，需要更多的话可以安装第三方插件，大家可以在这个网站还有这里找一找自己想要的模板插件。 OK， 这就是 Final Cut 的各个窗口的功能。本期视频的窗口介绍和插件模板网站我也整理成了文字版，放在了评论区置顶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别忘了一键三连。下期我会带大家详细了解 Final Cut 的菜单栏和默认设置，那感兴趣的话可以点个关注。我是 Devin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 In a car on the road in an old town with the stars still shineI just park on the side and I lay down